国家的人们对印度的动向可以说是非常的关注了，因为印度经常做出一些令人难以想象的事情。但是除了在生活中，他们的军队有出了很大的问题，这个问题就是他们部队里面贪污的现象十分的严重，这个和印度军队里面军人吃的东西有关。我们有时也会在新闻纪录片或者是网友发出了照片，了解到他们军人吃的食物，别说让我们吃，就算只是看一看就觉得相当的恶心，并且的军人气色看起来都非常不好。印度军队很缺钱吗？其实他们国家在军人的食物上面花很大的财物，占了大多数的军费。印度部队里的那些当官的吃得很好，而这些人就给普通的军人吃的是混杂动物饲料的食物，而剩下的很多的采买费全部被他们装进了自己的腰包。腐败的风气十分的盛行，印度这种不好的风气其实不只是发生部队里，因为他们国家还处于经济发展的时期，所以他们的人们对金钱十分的看重，毕竟有钱才能买自己想要的，才能吃饱穿好，所以为了钱他们经常会做出这些违法的事情。而且在部队里很多都是以前的雇佣兵，喜欢看外国电影的都知道，雇佣兵就是给的钱合适就做，他们的爱国的意识并没有多少，去军队也只是为了能拿到钱，遇到危险不一定会去拼命。所以在他们的思想里，只要他们一遇到可以得到钱的机会就会去做，并不会考虑什么法律什么正义。他们的国家有些这样多不好的事情发生，也和他们的政府的管理方法当然有直接的关系。所以如果想杜绝这种贪污腐败的事情发生，那就应该重新制定相应的法律法规并严格的执行。